MacBook Pro 是 WWDC 22上发布的新电脑，但是呢，它用了一个旧的外观。其实这事儿哈，在之前就有预兆，早就有人说那苹果要出使用新芯片、旧外观的新笔记本。当时呢，我是不信的，结果呢，我是打脸的。当然了，换新这事儿其实在电脑行业并不少见，苹果以前用英特尔芯片的时候也没少这么干。但它是 M2 啊，作为果芯黑科技这两年最尖端的科技结晶，苹果自研芯片让同行丢了人，也让自己格外受到了关注。既然换了 M2， 人们理所当然的认为第一波应该是重要产品。结果呢，虽然有 Air 这个全新产品，但是我们的 Pro 系列就我偏不，又用上了 M1 那时候的老套路啊，直接换了个新就出厂了。好处就是呢，旧外观能让产品的价格降下来，你们不是老嫌贵吗？那这次我们999的起步 Pro， 这总可以了吧。去年不是老有人说刘海我不买吗？现在也都解决了吧。何况啊， C 口机器用了这么多年，谁手里还没俩仨转接线呢？除了外观， MacBook Pro 的屏幕也跟之前一样。跟之前一样，在科技行业可不是一句赞美的话啊。但是对于 MacBook Pro 来说，因为原本它就是行业最佳，几乎就是天花板了。那除了这次没有120赫兹高刷，那这根本不是问题。因为这个外观没变了，所以 M2 是这段视频最值得说的部分了。从发布会上的介绍，这次处理器比 M1 大了一丢丢，内部是8核 CPU、10核 GPU， 这么大面积里塞进了200亿个晶体管，比上一代的160亿也就多了25%吧。那知道你们想看跑分，跑分这不就来了。 CPU 的核线也跟之前一样，苹果在发布会上说 18%， 那这个数据是基本属实的。那这次啊， GPU 的改变会更大，从之前的7到8核直接到了10核，跑分也从之前的21000分一下窜到了28000分。内存其实是跟芯片封装在一起的，所以说一定买的时候就选足，最大呢是可以选到 24GB。 哎，等会儿，这是个奇怪的数字啊，按说 RAM 都是8、16、32这么翻番，不过不用介意这一点啊，我们手里这台评测机呢是只有 8GB， 是一台乞丐版。硬盘嘛，跟之前一样，也是最大 2TB 的。如果说你跟我一样，就是个没有人看的小 UP 主，那不用它剪电影应该是足够了。总体来说啊， M2 可能不像 M1 那样开天辟地、天神下凡那样勇猛，但这年头啊，芯片性能还是能照着10%、30%这么提升，其实已经很难得了。还有一项是测不出来的，神经引擎仍然使用16个内核，跟上一代相比啊，看似没啥不同，但苹果表示它在 M2 中的速度比 M1 快了整整40%，每秒可以处理高达15.8万亿次的操作。更关键的就是能效比提升了，这单从它的续航上看啊，这台机器最长可以续航20个小时。那 M2 的发热量也依然稳定，20这个数字只比 MacBook Pro 16寸少了1小时，13寸对16寸机器续航只少1小时，绝对的 amazing。 那肯定有人说了，你们说了半天跑分，那我用它干啥？实话讲啊，就用它办公、打打字、开个微信。确实体现不出来，因为呢 M1 就超出需求了。但对于我们的视频小哥来讲，升级可不止这点儿。视频解码加上编码引擎，还有 ProRes 的编码和解码引擎的加入，达到了跟 M1 Pro 几乎一样的纯度。视频解码器呢也具有更高的带宽，能够处理 8K H.264 和 HEVC 视频，加上内存带宽从 M1 的每秒 68.25GB 提升到了 M2 的每秒 100GB。 显而易见的是，视频小哥以前一天能做一个视频，现在我要挑战10个。这说明啥呢？拿着更少的钱干更多的活，难道这样的员工谁不爱呢？公平的说啊， M2 名字容易让人以为它全面超越了上代，但其实呢，它的对手是 M1， 核心更多，能效比更好，也更聪明。但是对比 M1 Pro 和 M1 Max， 后面俩大哥是绝对的力量型代表，超越他们的将是 M2 Pro 和 M2 Max。 那说了这么多，这台机器到底给谁用呢？前面我们不是说了吗，嫌那14寸的 MacBook Pro 贵的，看看这个999起步，那适合多数人的16+512GB 12999。如果说你有钱任性顶配到头，也就18999。
无法接受电脑有刘海的，还有就是觉得14寸偏大，对于多数人来说13是个更理想的尺寸。苹果在 M2 初期套用了 M1 刚上市时候的战略啊，算是一招缓兵之计，在价格和尺寸方面达到了平衡，又没有冲击到自家的真心 MPB 产品线。甚至你会觉得 M2 对比 M1 Pro 至少在名字方面它已经赢了。对于多数老果粉来说，这变了心的 MacBook Pro 就像是你最熟悉的陌生人，当年见面的第一眼惊喜可能已经没有了，但是它又早已不是当年的那个人。那本次发布会啊，还发布了一款搭载了全新芯片以及全新外观设计的 MacBook Air， 而且呢，这两款机型价格相差也不是很大。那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购买哪一款呢？那之后呢，也请大家期待我们对于 MacBook Air 的上手评测。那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